那个夏叔，你在这儿待会儿，我跟秋绿有点事儿要说。大姐了，就算是表面文章，咱也给妍妍是吧？你瞧你那张臭脸，你跟我商量了吗？你就让他加入？我这不是把你叫出来了吗？再者说，这是方丽红给我打电话，我能拒绝吗？你教教我怎么拒绝？你就算是对夏叔有偏见，你也得承认这夏叔这人是傻了点，但他人不坏。我对他没有偏见，我就是本能的不喜欢。再说了，你说咱们要是在他爸手底下工作，咱们每天巴结着他，这还有情可原。那现在关键是我们在一个需要拼实力的地方，我们需要除了有好爹一无所长的人吗？他一无所长吗？他要是一无所长，那他美国那学位和中国司考他怎么考下来的？再者说，他有一好爹，对咱们来说也不是坏处吧？没准未来还能给咱们带来案源呢，对吧？秋华，我的意思是，宁可要一个单纯的像一张白纸的人，也不要一坏蛋。咱就收下他吧，啊，多注意点他，别让他给咱们惹麻烦就行。我还得兼幼儿园阿姨。行了吧，走吧。我接水去。就别接了，给人个面子。先说一句。哎，夏叔，你看你上次给我们惹了那么大事儿，人秋绿不计前嫌，同意你加入我们了啊。谢谢你，秋华姐。别，您是合伙人，您加入我们是我们的荣幸，是看得起我们。哎，相互感谢啊，相互感谢。哎，时间差不多了，马丽丽应该快到了。哦，我先接杯水去。哎，我接。哎，给我带点美式啊。好。还是有优点的，跑得快。马女士，哎，罗律师、邱律师，这是我们所的夏律师，夏叔。你好。您好。马女士，许建设被发回重审了。什么叫被发回重审了呀？啊，就是被上级审判机关认定事实不清或证据不足的，发回原审判机关重新审理，就叫发回重审。那如果呢，对方没有新的证据补充的话，重审改判希望会是很大的。马女士，这个案子已经过了这么久了，就应该不会再有新的证据出现了吧？不会了，你不知道之前查了多少遍呢？怎么会没有呢？不是有许建设和受害者之间存在着债务纠纷的证据吗？不过我觉得是发回重审，主要是针对许建设是本案主犯说的。关于那个借条呢，应该对基本事实影响不大。对，二审裁定是针对犯罪过程，而不是犯罪动机的。没事，不管怎么说吧，总算是一小步的胜利。马女士，哎，我听说您和许建设已经离婚了。可不是吗？天哪，我又相信爱情了。夏律师，夏叔，你要不在旁边那儿坐着，也做做记录什么的。哦。马女士，那我们二审的任务也算是不负重托。到这一步，二审就算是打完了。剩下的15万需要您尽快打到我们律所的账户上。行，你们放心，我去筹去。那接下来可能就要准备重审了。您这个重审还想委托给我们吗？当然了，我当然还得委托你们二位了。这次重审可以说是许建设能否重获自由或者减少刑期的唯一机会。那辩护难度也是可想而知的。所以，如果您和许先生要继续委托我们的话，代理费我们需要再追加50万，您先交20，剩下的等到判决结果出来以后一次性付清。行，好。对了，你们还去见建设吗？这个重审如果是不委托给我们的话呢，那可能还会有一次机会。就是告诉他二审审判的结果，但如果重审委托给我们的话呢，那重审开庭之前，我们还有多次见他的机会。哎呀，那我可能有个事儿还得麻烦你们二位了，能不能下一次再去见建设的时候，让他把上一次我给您那委托书签了，
这样的话，我好帮他处理房子，也可以把代理费交上了。不可以，这个是违反法律规定的。只有在一种情况下可以，什么情况下？就是许建设同意赔偿受害者家属，经过法官的同意，我们才能让他去签这个委托书，委托您去处理他的房产。可是邱律师，这个人是不是建设打死的还不知道呢，这怎么赔啊？还有了，那家人你们都没见过，他们胃口可大了。他们要知道建设名下有几套房子的话，他们不弄到手，他们是不会罢休的。那对不起了，这事儿我们没办法做。哎，我们反正要让他去签委托协议，顺便再多签一份，应该也没。安女士，关于这个委托书的事儿啊，我们也是说过很多次了。那现在呢，这时间确实比较宝贵，为了的重审呢，我们也尽量不再把时间浪费在这一块了。如果真的是要签，也就是刚才邱律师说的那种情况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那我回去再想想吧。啊，那没什么事儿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谢谢你们啊，谢谢。哎，那先走了，还是很开心的哈。哎，哎，不用送了。这女人真了不起，哪儿了不起了？都离了婚了还舍命救前夫，要我可做不到。我男朋友要出了这种事儿，我跑都来不及呢。你这辈子最好别遇到这种事儿。哎，你说法官现在提出来要见咱们是什么意思？我觉得没别的吧，肯定是希望咱们做许建设的工作。我觉得这个案子打无罪几乎是不可能的，就看判许建设多少年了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是相信他无罪。你是相信马丽丽吧？是啊，这世上有几个人能做到马丽丽那样？你看我们夏叔，突然像看透了人性的样子。本来嘛。你们是许建设的辩护人吧？是啊，我姓魏，是这个案子的承办人。我呢，仔细研究了全部的材料，这个案子啊，判定许建设有罪，那是没有问题的。另一个同案犯最终量刑也没有那么重，这跟他积极赔偿、取得被害人家属谅解是有一定关系的。你们看，是否有必要说服许建设协商赔偿？据我所知，许建设啊，应该有这个赔偿能力的，取得谅解很大程度上也是能够缓解双方的矛盾的。你们说呢？那魏法官，我们商量一下，一会儿给您一个最终的结论，你看可以吗？行，我办公室在这儿啊。好，谢谢。你们觉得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夏叔，前面的事儿你没参加，你没有发言权。我觉得法官的提议可以，他提到了同案犯的量刑，那是不是许建设如果积极赔偿的话，量刑上也会进行考虑，是吧？我同意你的想法。咱们就这样回复魏法官。然后去见许建设。不过前提是他给认罪，并且积极赔偿。但万一他不同意怎么办？咱们可以向他澄清利弊啊。我总觉得许建设态度这么坚决，背后一定有人给他传递错误信息。但是咱们接手以后，他应该也不会和外界有什么联系了，工作也不会像以前那么难做。咱们可以试试。行。5号会见室会见。对了，夏叔，你得在这儿等着我们。关于你的这个代理协议啊，等我们进去见许建设，会让他补签的。放心吧。行。许先生，你这个案子，我们一直找不到无罪的证据，现在能打到发回是真的很不容易。
是被冤枉的。现在这社会上，没有什么值得我信任的，只有丽丽。是真心为我好，她现在的努力太不容易了。虽然打回重审，但是仍然做无罪辩护，还是会有很大诉讼风险的。您是否考虑做最轻辩护，并做出积极赔偿的姿态？那我们这边呢，也会积极的跟被害人家属沟通协商，争取刑事谅解，从而让法庭对量刑有所考虑，在法庭上得到一个较轻的判决。您觉得呢？人不是我杀的，为什么我要赔偿？3号会见室会见。你们是我请的律师，应该站在我的立场。我们一直都站在您的立场啊，只进行无罪辩护，完全推翻一审，这个难度太大了。所以我们还是不厌其烦地劝您考虑最轻辩护，协商赔偿，尽量尝试降低刑期，减少您的诉讼风险，这个我们还是有信心的。对，如果量刑上能够减轻，加上您之后有良好表现，实际服刑的时间可能更短，这笔账您心里应该是能算明白的。那这样行不行？您看，我们先代替您去跟对方接触一下，我们也看看对方的一个态度。那如果涉及到赔偿的话，看看人家底线是什么。你说呢？我听明白了，没时间了，最后一次机会。但是你们不能代表我表态，赔不赔，赔多少，我决定。那是当然，那个重审的日期很快就会确定了。我们下周再来跟您见个面，到时候您可以把您考虑的一个结果告诉我们。我们这边还有一个补充代理人的协议，律师是我们的同事，他的名字叫夏舒，马女士那边已经确认过，她是见过了。好，我接受。好，那麻烦您签个字哈。怎么样？签了，放心吧。啊，不是，许建设怎么说？啊，松口了。松口了？哎，不是。现在有发回的基础在，又能重新协商谅解赔偿，这样的局面已经很好了。您不是也一直为许先生奔走呼号，就是希望他能够早日恢复自由吗？我知道，我再想想啊。马女士，时间拖得太长，对方可能会觉得我们缺乏诚意。要不这样，您看行不行？赔偿的数额咱们再讨论。我们先去跟受害者家属先接触一下。不行，你们可不能背着我们单独去跟对方接触啊。我们没有背着，许先生已经是同意的。他同意了啊？他签字了吗？不用签字，他是当面同意的，让我们和对方先接触一下，然后至于这个赔偿条件什么的，将来再由他自己决定。建设一直没认罪，他怎么会同意你们去跟对方接触呢？那你们去跟对方接触了，不就证明他认罪了吗？马女士，我们的委托人是许建设，他也是当面同意的，我们这边也是有会见谈话笔录的。夏律师，你把我们的那个记录麻烦给马女士看一下。好。您看。
建设上面不是说他想想吗？而且这儿也说了，你们不能代表他的态度，赔不赔、赔多少都由他来决定啊。而且这钱是建设的钱，我也不能替他做主。这样吧，我觉得让建设先考虑清楚再说。要没什么事儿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马女士，这个2审之后的这个15万，您需要马上再交给我们了。还有，如果这重审您还是想让我们给您代理的话，您需要交50万。可以啊，这15万我马上打给你们。但至于那50万，我觉得得让建设考虑清楚了以后我再付。那我先走了啊。这什么意思啊？他不是一直都积极的救许建设吗？现在这机会这么好，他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消极啊？他就是坚信许建设无罪才会这样的。我们已经跟他解释的够清楚的了，连关在牢里的许建设人都明白，他明白不了吗？英子、秋华，你们是相信许建设是无罪的吧？恰恰相反，我们现在觉得他可能是有罪的。至于最后致命那一棍子是不是他打的，可能只有他自己知道。如果能争取降低量刑，这已经是很好的诉讼结果了。哎，怎么了？哎，夏叔，你帮我拿一下。哦。哎，那咱们那个小咨询室空着呢吗？好，那你带他过来吧，好吧？谢谢啊，罗律，肖女士到了。琳达，师姐，哎，坐。是这样的，我想请你做我的律师，起诉孙华迪。我收到他的信了，他跟我说，当时呢，他转这些钱呢是通过他母亲的账户，他还把他们之间交流的信件还有银行密码都给了我，我也去见过他的妈妈了。他把银行的优盾给我，我在网上查了一下，大概一共转出去有个6000多万。温丽已经把这些资产转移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现在想请你代替我追讨这一部分夫妻共同财产。师姐，您想请我当律师这件事，孙大哥是知道的吗？他知道，而且也是他同意的。确切的说，他转移的并不完全属于你们夫妻共同财产，很大一部分是公司的资产。那孙大哥当时犯事的时候查出来转移出去多少了吗？当时查出来的大概有个2000多万吧，剩下的是通过股权转让的方式来平账的。所以我跟他离婚的时候，我没有分到一点股权价值。我认为这个是我们夫妻之间的共同财产。可当时查出来是2000多万，现在一下子就变成6000多万了。如果您现在起诉他，可能要追究孙大哥的余罪，这件事情他了解吗？他了解，他现在恨死温丽了。他说宁可多坐几年牢，也一定要抓住他。好，那师姐，我有一个建议，就正如我刚才说的哈，这6000多万的事儿一旦出来，可能孙大哥要面临很大的法律风险，他现在需要一个律师。不管怎么说呢，是我找的您，找的他，牵出这6000多万的，所以如果他信任我的话，于情于理，我都应该代理他。至于您这儿，我就不合适了。为什么呀？您别忘了，温丽案另外一个受害人是我，所以将来必定温丽案的当事人之一就是我，所以我就不太合适了。不过师姐您放心，我可以为您推荐一个非常合适的律师。你们所里的吗？哦，不会是我们所里的，因为我要代理了孙大哥，我们所里的律师就没办法再代理您了。但是，这个律师我是很相信他的能力的。谁啊？大正律师事务所的陈硕陈律师，陈律师我很了解，对付温丽他再合适不过了。行，你介绍的人我放心，听你的。
你好。您好。我们是元阳分局的，请问一下罗英子在吗？啊，您稍等。哎，罗律师，2位警官找您。哦，什么事儿？罗英子你好。啊，您好。我们是元阳分局的，有人举报你涉嫌贷款诈骗，请你配合调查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诈骗？你们搞清楚了吗？有证据吗？请你过去就是为了配合调查，配合工作，谢谢。好，我会去配合你们的调查。师姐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把这边搞清楚之后，我会跟您联系。嗯，好。走吧。好。哦，对了，小孙，帮我找一下秋华，我委托他当我的律师了。好。方律师，出事了！哎呦，小唐，怎么了？出大事了！罗英子让警察抓走了。你确定罗英子啊？我当然确定了，那大厅里人全看见了，这可很热闹了。啊，量程所的律师让警察给铐走了，因为什么知道？还能因为什么呀？说不定就因为他手里的那个被发回来的案子。罗英子这家伙啊，你胆子太大了，什么事儿做不出来啊？说不定他就向2审法官行贿了呢。这种人，咱们所里坚决不能留。现在他有了刑事犯罪记录了啊，律师是做不成了。咱量程所要有这样的律师，那在律师界那是什么影响啊？邱律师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罗律师被警察抓走了。啊？知道为什么抓人吗？我听一个警察说，好像是涉嫌诈骗。怎么可能呢？他们肯定是抓错人了。我们要不要现在就去警察局把他救出来？你先别添乱了，具体原因肯定得查清楚才知道。那罗律被带走的时候说什么了没有？他说要委托您当他的代理律师。那个陶律师，你回避一下，我跟老韩说几句。好。老韩，罗英子手里可是有你性骚扰的证据啊，你别忘了。将来等她出来，如果知道是你力主开的她，把证据一公开，你的律师还能做得了？这不是为咱们所里着想吗？为所里着想，就别这么幸灾乐祸。不了解情况，你这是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不管怎么说，他是咱们的律师，我们要维护他。那至于以后出现什么事情，那就以后再说。你瞧你得意忘形的样子。陶主任，你再回来一下，咱们商量商量，看看这个事情怎么办。要不要我去了解一下，到底因为什么？不管因为什么，这件事情一定要先保密，毕竟是咱们所的律师。光天化日之下抓的，这种事儿能保住密？你先管住你的嘴啊！老韩，我告诉你，如果哪天我知道是你捅出去的，你别怪我不客气啊！方律师，罗英子被警察带走了。真能干，都把自己干进公安局了。方律师，咱们得去救他呀！救他也要分什么事儿啊？如果真的违法犯罪了，神仙也救不了他。您觉得罗英子可能犯罪吗？那也说不定。您要是这么说，就是对自己的当事人不负责任了吧？别说罗英子不可能违法犯罪，就算她真的犯了罪，您现在还是她的代理人，您也应该维护她的合法权益啊。方律师，您怎么这样啊？秋华，他不管，我们管。你们先冷静一下。方律师就那么一说，我们是商量怎么救人呢。哪怕不干他，看律所我们也会把他救出来的。秋华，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说是涉嫌诈骗，不行贿了，改诈骗了。您什么意思啊？老韩，这里没你什么事儿了，你先走吧。
秋华，你和他关系一直挺密切的，你好好想想，到底是因为什么事情能让警方认为是诈骗呢？应该是和他向警方报案说刘明诈骗这事儿有关。难道警方认为他是合谋？罗英子不可能诈骗，一定是有人陷害他。如果和刘明有关系，我一直代理他的离婚案，这件事儿，我当然也是他的律师。这样，秋华，了解清楚到底他们立案侦查的原因是什么。我跟公安比较熟，我去。谢谢陶律。夏叔，秋华，代理银行的是大正所，如果是银行贷款的事情，我认为大正所脱不了干系。你们两个当务之急去了解清楚，到底是谁陷害罗英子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。你去大圣所问一问，我去银行，咱们分头行动，随时电话联系。好。这罗英子我早看出她不地道。一个律师被警察在律所门口带走，咱律所以后怎么开？可是他现在眼里还有谁？还有谁？还没出师呢啊！就在老律师头上拉屎。原来靠的是违法犯罪啊！这次幸亏出事了，要不然以后不定作多大妖呢。欠的好还呢。查吧。张助理，有位女士找陈律师。嗯。你是张诗兰吧？啊，我是良城所的，跟罗律师是同事。我找陈律师，他在吗？下客户去了。啊？那他知不知道罗律师被警察带走了？你说什么？喂，秋华。夏叔，大正所那边你跑得怎么样了？哎，我没见到陈律师，什么也没打听到呢。银行这边我也跑了，那银行管事儿的根本就不见我。行，那你接着查吧啊。嗯，好。喂，马女士，您有什么事儿吗？夏律师，我们能见个面吗？我有急事找您，我把地址发给您。哦，行，那我现在去找您。罗英子，我们接到报案，你和你的丈夫涉嫌诈骗，说说怎么回事吧。警察同志，我是律师，我也懂法。不是我和我的丈夫涉嫌诈骗，是我丈夫他自己涉嫌诈骗。我丈夫诈骗银行贷款这件事儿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就他的诈骗行为，我前几天已经跟警方报警，你们可以去核实了解一下。我还没有把话说完，不好意思。因为我报案了，银行没有办法拍卖房子，收回他们的贷款，所以他们急了，就把我给告了。我说完了。你还是端正态度，冷静想一下吧。银行不光提供了物证，还有证人。有证人就叫他出来见一面，我们一起对质。不能只听他一面之词，对吧？
我要见我的律师，这是我的法定权益。帮他联系一下。硕哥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呀？跟客户谈事儿呢。刚才良辰所来人说我姐被抓走了。说因为什么了吗？银行诈骗，搞不好已经被刑事拘留了。我跟你一块儿。不用。进。王经理，又是我。你来干什么呀？我来给你邀功。邀什么功？能坐吧？坐。这罗英子呢，不是举报她老公敲诈吗？上次你跟我说是夫妻合谋，我还有点不相信这事儿，对吧？但后来呢，我仔细的琢磨了一下，我觉得王经理你说的有道理啊，真的。所以我就把这个消息呢，有一搭无一搭的跟我这公安口的同学悄悄的透露了一下。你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罗英子今儿被抓。哎呦，你也使这招啊？哎，还谁使这招了？哎呀，不瞒你说，我们也向公安报案了。这不是英雄所见略同吗？哎，这可不是英雄所见略同，别忘了，这招还是你给我们出的。又来了。你看现在情况是这样，银行报案了，罗英子被抓了。那咱就把这事儿给凿实了呗。咱找证据。这证据我们有啊。当时她就是跟她丈夫一起来的呀。那不会，她跟她丈夫一起来，然后还报案去，她傻吗？哎呀，我们管不了那么多。反正啊，她丈夫说的当时就是她。王经理，这事儿以前你不管可以，但现在银行报案，这就上升到了法律的层面，你就得管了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我是说方便啊。如果您方便的话，您把这手头上的证据您给我瞧一眼。我是律师，我帮你把把关，咱看看能不能规避一些风险，你看好不好？哎呀，行不行嘛，王经理？反正那个刘明说那女的是他老婆。咱得严谨点儿，到底是还是不是？因为你是经办人，将来要上法庭作证，你是这种口吻的话，会有问题。那怎么办呀？这时间过得这么久了。材料借我看一下。行，都在这儿。当天没有监控录像。没有。我接个电话，哎，别说先起。什么事儿？方律师，所里出现这么大的事儿，需要马上召集所有合伙人开个紧急会议。出多大的事儿？不就是配合调查吗？哎，方律师，您不能因为收了他高额的代理费就袒护他吧？一个律师被抓，那对我们律所的影响那是非常大的。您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什么叫我袒护他？我是他的律师，不假。但是拘留的事情和我有关系吗？那就需要马上
召集合伙人开紧急会议，来讨论一下这件事情对律所的影响。想开就开吧。陶主任，你召开所有人开会啊。夏叔他不用参加。走吧。安主任，留步。我等着要开会呢。我劝您最好还是留一步。什么事儿？这事儿又是您撺掇的吧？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在您手底下工作这么长时间，我对您的为人很清楚。他犯罪，跟我的为人有什么关系？他犯不犯罪现在还不清楚，但您性骚扰是真的。你什么意思？别怪我没提醒您了。一会儿合伙人会上，您要是敢害罗云子，我就把我手机上的东西公开出来。觉得拿住我了是吧？你公开，只要你不要脸。我没做不要脸的事儿，做不要脸的事儿是您。我劝您别逼我走那一步。王律师，我知道你很欣赏，但您是律所的负责人，您得为整个律所的利益着想。不管怎么样，警察来律师事务所抓人，恶劣的影响已经形成了。为了律师事务所的考虑，我们必须马上采取措施。什么措施啊？他被调查，不代表他一定犯了罪。先把他除名再说。一个律所，当自己的律师出了事情，这个时候我们如果不从法律上维护他的正当权益，那这个律所还有什么存在的价值？方律师，您收了他的钱，可不能牺牲了律所的利益吧？我代理了他的2个案子，律师收费有问题吗？可不能因为他是你的当事人，你就不为律所考虑了吧？你放心，如果最后法院判他有罪，律所肯定不留他。要我说呀，这个方律师说的也没错。咱们是一家律师事务所，咱们所里的律师遇到了法律问题，咱们所里责无旁贷啊。哎，老韩，你怎么反过来了？你这怎么说？是谁鼓动我们大家的？刚才你方律师，还需要我吗？不行的话，我和你一起代理，我免费代理。哼，不需要。我作为律所的负责人，我再强调一遍，罗英子目前还是我们律所的律师。虽然现在因为一些事情被刑事拘留，但是不代表他一定有罪。在这个时刻呢，我们律所有义务为他提供法律支持，这是我们的责任，也是我们的担当。如果说最后法院判定他有罪，我会按照我们律所的规章制度，立刻开除他。哎，回来啦！哎，买个啊。陈律师。借一步说话好吗？真没有监控录像啊？没有吗？作为律师，我提醒你啊，藏匿和销毁证据，这是犯罪行为。王经理让我销毁的，我没敢。能给我看看吗？你和许先生真是太不容易了。但是马女士，
我相信罗律师和邱律师已经跟您说得很清楚了，只有在许建设同意赔偿被害人家属的前提下，经过法庭批准，我们才能把这文件送进去。所以，我是真的很想帮您，但是您的这个要求，我真的办不到。可是夏律师，你也知道，这个代理费真的太贵了，我到处凑钱我也凑不齐。我就是想帮他卖套房，可是我现在连这个资格都没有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理解您的苦衷，所以我们一直劝许先生接受赔偿，只要他接受了，其他事儿都好办了。除了这件事儿，您要是有其他需要我帮助的，我一定尽量提供协助。记忆里许多事情又过去，我们多有默契。失去的所有人里，最怀念自己，不痛不惧，用沉默来代替错过的我，没多说一句。曾经我用尽力气，所以不可惜。天生会乐观的人群，总在夜深人静自语，永远相信明天的和结局是我的超能力。为一个劫翻山越岭，走很远才惊觉已过去。雨过天晴，怎么算公平？歇斯底里的事，离开不必非要证据。曾经我用尽力气，所以不可惜。错过你也成为风景，没做好有什么要紧？若世界显得拥挤，踉跄步履，我依然独行，用热泪等执着回应，找回那个完整的自己。我会爱我，再计算公平。我会爱我，再计算公平。